那么接下来要邀请的是我们的漂亮美女，我们的素云小姐，要为我们演唱呢一首呢，马西兰台湾歌谣真有名。你即马咱看咱天气会知影做热点对不对？啊，唔过呢，哇，天气哪像搁要变天啊嘞，小可安尼阴阴，咱做烦恼会落雨对不？下晡时安尼上届烦恼就是啥物？西北雨啦，哇，热来吼，规身躯冻糊糊呢，这边安怎大时候呢？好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请我们的漂亮姑娘素云小姐来为我们演唱这一首很经典的台湾宜兰民谣哈，那所改编过来的《西北雨》，咱做伙来欣赏。谢谢，应该唱唱袂落雨啦吼。嘿，袂啦，袂落雨啦。不要紧啦。我当来唱这条歌的时阵，我拢爱讲摆在靠后边，因为我做烦恼讲唱唱了后落西北雨。谢谢。好，好听的歌曲《西北雨》送给我们各位。好，要去赴约，他一定呢要去，就算是规身躯啊，甲淡糊糊嘛，无要紧哈。这就是咱中国人重视信用的一个好处。但是呢，他用歌曲，然后把它旋律呢改得非常的轻松，然后呢，把这里面的意义呢完整的传承出来喽。